欢迎打开罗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强尼凯克 Missing Johnny。 这是一部从片名就听起来挺有趣的台湾电影，导演黄西的第一部剧情长片，在台北电影节拿下了最佳男配角、最佳新演员、最佳编剧、最佳摄影四个大奖，也在金马奖上面由瑞玛席丹拿下了最佳新演员。跟瑞玛席丹一同演出这部电影的还有柯宇仁、黄远、黄韵玲、张国柱还有段君豪。看商业片看习惯的观众可能会有一点不太适应，我一开始也有一点傻眼，因为我没有准备好要看一部类似艺术片的电影，我不知道它是一部这样子的电影。它用了比较多暗示比喻的手法来讲故事，当然还有电影的镜头语言，但是放心，强尼凯克他不是那一种你会完全看不懂的艺术片，他还算是很亲民的在跟你讲故事。他就只是一部比较没有戏剧性的剧情片，他没有明确的想要借由这个故事来告诉你什么东西，只是很简单的想要呈现几个在台北生活的人的故事。我看到一半确定他不是传统的戏剧结构之后，也开始可以慢慢的体会到这部电影的味道，只是你没有办法当下看懂画面上发生的事情跟整部电影有什么样的关系。幸好强尼凯克他把台北拍得很漂亮很特别之外，里面的人物每一个也都非常的独特有趣，让我们非常的会有同感，能够很吸引人的让我们继续看下去，也多亏了这些演员每一个很用心的在饰演这些角色。这些在台北生活的每一个人物都有一些秘密，一个沉重的过去，或者是如片名所说的，都有一个想念又见不到的人。强尼凯克的剧情叙述瑞玛席丹他饰演一个独自在台北生活，家人都在国外的一个瑜伽老师兼民宿老板。黄远的角色很奇怪，你不知道他在干嘛，他就是一个每天会读报纸，然后好像有亚斯伯格症的一个大男孩。还有柯宇仁则饰演一个他的车子常常会抛锚的一个装修工人。从这三个人出发，彼此有些交集，又各自过着自己的生活。在强尼凯克里面，台北像是一个大迷宫，让住在里面的人都会失去方向感的感觉。就算坐在每天都要搭乘的捷运里面，你好像也不知道你要去哪里，你就迷失在台北的街道上，还有捷运里面。强尼凯克里面的画面除了台北的景象之外，最重要的场景就是几个轮流出现不同样貌的家，有一个人的家，有两个人的家，有很多人的家。台北是家，可以休息，可以停留，可以让我们面对生活每天要给我们的打击，然后再继续走下去，发展新的可能，追求人生的下一步。我还蛮喜欢这部电影给我们一个比较光明的结局的，毕竟这看起来就是一部有点时尚，有点文青，然后有点微醺的一部电影。如果你不介意欣赏一部不是那么充满了娱乐价值，带着一点艺术性、文学性的一个故事的话，这是一部我觉得还不错的台湾电影，非常适合给想入门的文艺青年去欣赏。它不会让你很难懂，而且又挺有意思的，而且瑞玛席丹也真的很正，在这部电影里面它真的是很好看。强尼凯克这部电影我给的评价是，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影片的内容，请帮我按赞，还有把它分享给你的好朋友们，还有找找你的订阅钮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想要在第一时间之内知道我上传影片消息，别忘了在订阅之后再按一下那个小铃铛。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或者想法，欢迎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这是罗比频道，祝你今天有个美好的一天，我们下次影片见了，拜拜。